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变形金刚 L 级的龙风暴，然后这一组售价是原价是2299吧，然后现在应该蛮多卖场在特价，现在都大概剩5折价左右，有兴趣的朋友其实是可以去找看看的啦。因为这一支算是变形金刚 L 级里面个人蛮推荐的一支啊，然后它商品是这样子，商品是直接这样一支啊。然后我必须讲，我一开始我好像搞错了，我还是建议大家不要像本人这样子，很喜欢就是都不看说明书在那边乱变啊。因为我后来发现这一支它不是单一变形啊，它是2只变形金刚合体才能变成一只那个所谓的3头龙模式啊。然后本人那时候一直在想说，因为我那时候他变的时候，他注意看他这个胸口这边有一个裂甲啊，但本人变的时候没有去注意看，就一直想说为什么手都变出来了，就是没办法变成那个所谓的变形人形模式啊，这是本人一个疏忽啊。然后人形模式其实附的武器也蛮简单的啦，就2把双刀跟一个类似战锤的武器啊。然后本人就不打算介绍武器的部分，因为武器的部分说真的，本人觉得收手。然后就直接给大家看商品本身了啦。商品本身是这样子，其实我觉得这一只应该算是蛮好看的一只龙形啊，虽然我觉得身体粗了一点。侧面后面看是这样子，然后翅膀的话，这里跟这里都有一个关节啊，所以它可以折成这样子收起来的模式。当然也可以把它全部打开啦，这点我是还蛮喜欢的。然后脚的下面这边注意看是这样子啊，基本上我觉得不错的一点是说，它把关节收得很好啦。然后后面尾巴是这样子啊，然后这边就很明显看得出来，这个是一个脚，然后身体是这样子啊。然后从这边看的时候，就可以看到它所谓的龙头里面有藏了3个手的那个手掌在这里啊，这边是这样子，然后前面这样子。然后要讲一点就是它所谓，因为我觉得大概是孩之宝的关系吧，它所谓棱棱角角的部分基本上都是软胶。你像尾巴这个部分它是软胶的，注意看它是软胶的。然后头的部分，3个龙头的部分基本上也是偏软的材质啊，你像那个龙头部分都是软的材质啊，可能以后会有点黏黏的那种可能性啊。然后从侧面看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分割线啊，这有个分割线，然后胸口的裂甲是这样子。基本上你只要把它的胸口这个打开，你就可以知道它是怎么变形的啦，就还蛮简单的，就把它先把这个腿这里，它原本这里有一个后来会变成人形的腿的零件啊，先把它往下拉，然后胸口的裂甲这个把它打开，有点紧。它打开，其实我个人建议是说拨这里啊，拨这里比较好开。这里两边打开，注意看它里面就是像这样子，就变成2个零件啊。基本上就这一个，把它拆下来，就变成2个主体了，就可以变成2只变形金刚了啦。然后稍微要注意一点就是，它变成这个样子后，如果你要让它合体的话，注意看这边有个凹槽跟这里这两边2个凹，这里的这边右边的单头的那个这边的凹槽，跟双头这边2个凹槽，这2个凹槽注意的要合体的时候注意要扣在一起啊。其他基本上我觉得没什么好介绍的啦，就变形模式其实还蛮简单的啦，因为我那时候没有看变形书也是做得出来啊。然后变形的模式的话就其实蛮简单，你看它身体这个部分往下拨，然后手伸出来。然后这里这个零件再往下拨，这个零件往下拨后，这里再往下拨，基本上龙头的基本上人形的2只手就出来了啦。然后这一只手部分手的变形其实蛮简单，注意看这个拨起来，然后这个手往内缩，往下扣，基本上手就出来了。然后它这只手打开后，另外一只手也可以在里面把它拨开啊。这样基本上2只手的部分就变成完成了，然后头往另外一边转，
转到这一边，然后后面这个铠甲往上拨起来，往上拨，这样子后，腿的部分我觉得比较简单一点，是它的腿就是这样子打开，然后这个往这个临界这样子往这里扣上去，它这边其实有个卡榫啊，扣上去后。这个脚掌部分拨起来，这只脚就会完成。然后这只脚就一样，这个往内缩啊，有点像那个小型折叠刀这样子，往内缩，两只脚各自往前拨后，往下压，往前，人形模式就完成了。这就其中一只的人形啊，其实变形我觉得还蛮简单的。然后另外一只龙形的部分一样啊，就。先把身体打开到最开后，两个所谓的龙的脚掌往内缩啊，它这边注意看，这边有两个关节，这应该说是关节，还不如说是旋转的关节啊。往内缩后，两个手掌收起来，合在里面了。然后打开后，注意看这边，这里有一个那个头，把它的头。往上拨啊，先往上拨，这样子缩成这样子，然后再身体就先合起来，两边身体再合回原本的样子啊，合起来，然后脚的属膝部这个，这里有两个卡榫啊，原本是松开的嘛，就两个后腿。龙形的后腿合起来，两个卡榫扣在一起，这一只我真的是还蛮建议大家收集的啊，因为这只真的还不错。然后。腿这边这个关节往这边往前旋转，往前旋转，然后脚掌这个部分把那个前面脚趾的部分缩起来，基本上腿的部分就完成了又一半了。然后两个龙头部分跟刚刚一样啊，就直接往下拨，他的手掌就会伸出来了，拿双刀的两个手掌，这样子。然后两个翅膀轮形的时候，建议就是直接缩起来啊，看你要不要缩，会比较适合一点。基本上人形的模式两只上就完成了啦。然后可动性来讲，基本上都没有腰部可以动啦，这点是固定的。应该是说它把腰部的，因为它这个是基本上中空的部分，就是为了变成所谓三头龙模式的时候，这一只要把它的另外一只合在里面啦。然后基本上，因为它为了变成龙形的时候，会用到的球形关节的部分，龙头的部分，像这个部分都是龙头这里都是用球形关节啊，所以可动性来讲，我必须讲真的都还不错啦。然后龙形的两只，不是龙形，人形的两只侧面看是这样子啊，侧面看基本上龙头都没有缩进去啊，变成有点像是手肘的那个武器这样子的感觉啊。脚的部分，我觉得可动性。就没有很好，因为它这边虽然不是用球形，虽然是用球形关节，可是你像这个只要稍微摆动一下，因为它这两个它的这个属性步骤用这两个卡榫去卡啦，所以我觉得有点 K 的啦。这是其中一只，然后这一只是这样子。基本上我觉得龙形比较好看啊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考虑啊，龙风暴。